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作为频道。今天呢，我们来测一个很特别的主题哈，就是你来到这个宇宙、这个世界，你任务是什么？那可能会包含一些比较 woo woo 的那一种魔法师、魔女、精灵啊那种东西，或外星人之类的。所以呢，就当作听听就好。那今天就来让你知道了解一下。那如果说你找到安静的地方了，就来进行选牌，拉到时间轴。那还没的话，就先按暂停。那我们先让你们选牌喽。好，那现在画面上有四组牌，一样最左边是一，然后再二三四。那如果选好的话，就帮我拉到时间轴，还没选好先帮我按暂停。那我们先从牌组一哦。Alright， 牌组一，这个是给你们的讯息。那我们先看一下你们是属于哪一类型的人哈。哇，我这边有这个第十二宫哎，我的天哪、啊！我觉得我刚感受到非常强烈的讯息，就是明明你们是那一种到了某一个磁场可能特别有感觉的人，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在你人生当中的某一段时间，你把那一个感觉，把那个通灵的这个磁场感应能力给关掉了，或者是你现在就有，可是你总是会认为那个是自己的错觉。OK， 你们是能够有那种特别感应力的人，或者是你对于人的感情，会有说，譬如说一个关系里面，你知道这个人是悲伤的，你总是能够感受到，当大家都在开开心心的时候，你会察觉到这个人对你的情感，或者是这个人在隐藏什么情绪，你很容易知道这种东西。哇、wow， 你们这个人心思非常的细腻，极度细腻。哦，而且我想你们真的是有一个特别的任务，而在宇宙上。那我们等一下再看一下你这个特别任务是什么。总之我觉得你们这一组是有特别的事情是要去做的，可能是跟帮助别人有关，好，或者是说开启你的能力有关。那我们来看一下你们能力是 passion。 哇、wow， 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对那一种奇幻类型的东西特别感兴趣，譬如说是通灵类型的，或者是鬼片，或者是那一种人家那种乩童啊，或者是在办事的这种东西，你会特别的有兴趣。所以我想你们真的，因为你知道这边有一个十一，那十一在我的哇，而且这边有一个三三，在一些比较奇怪的地方里面都是讲天使数字，那这个是代表说你是有一个命运在身的，你可能是有一个必须要来到宇宙去做一些任务的。那我们稍后再看一下你的任务什么。总之我觉得你们真的是被赋予一种能力来帮助别人的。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一张。 Wow， stillness。 我是认为说这样好，如果说你现在的能力还没有被开启，或者是你自己其实有些感应力，可是你一直视而不见的话，在总有一天你会知道那个感应力是什么，而且你总有一天会被赋予这个任务去执行。或者说有人从小到大就跟你说你要修，可是你一直不修之类的，就是你时间到了自然就会有事情要去做的意思。那这个事情可大部分都是帮助别人，那有一些是为了进化宇宙的能量所产生的一个物种，你知道吗？所以有时候我觉得不只是帮助人啊，可能你们跟帮助植物、帮助狗、帮助很多东西都有关。所以我们再继续看一下。总之我觉得你们现在正在还没有开启，还没有完全开启你们的能力的感觉。好，我们看一下天使牌想要跟你说什么。好， Wow， intuition and insight。Wow， 你们的直觉力跟洞察力是比别人多很多的。他说 Your intuitive ability are very accurate， 你的直觉力是很准很准，所以你有时候可能甚至会做预知梦啊，或者是说你会跟别人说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事情，或者是隔天会发生什么事，然后结果都中。好，所以你可以相信你的直觉，并且会导引你到一个正确的方向。Follow your own insight， 就是跟随你的见察力、洞察力，而且你的建议总是能够让别人听进去，所以你们基本上就是等于是别人的指导老师，就不管是在很多事情上，你们都是能够指引别人的人哦。所以我觉得应该不是指引植物，还是帮助宇宙啊，真的是专门在领导类型的，可能别人都会问你意见吧。It may be best to keep your secret to yourself for now。 好，
所以我觉得你们也不是那一种会常常宣扬说哦，明天会发生什么事啊，或者是我跟你说我有这感觉哦，不是，你们好像是那种喜欢隐藏住自己，不喜欢过度夸饰一些能力的人，所以这会导致你们对于自己的能力非常没有自信，觉得这是不可能的，或者是说觉得不可能会有什么魔女巫师之类的东西出现在地球上。好，然后呢 Seven Action， 哇哦，他这边在跟你说你必须要去拿回你的权利。You become open to claim your personal power， 你必须要去伸张你自己的所拥有的一切，所拥有的能力。Feel confident， 好，感到有自信。你的天使在跟你说，你是很有力量去做事情的人，而且你是一个很有能力、有洞察力又有直觉力，而且说不定也有一点通灵力的人。不要怀疑自己，所以他就说你必须去认知到自己是有能力的。OK， 并且去执行、去动作、去帮助别人，利用这个能力能够化解很多就是一些没有必要发生的东西，可是你可以从中把它阻拦掉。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你是属于哪一种 Spirit。 好， Flamingo Spirit Embrace the in-between 他跟你说接受吧，就是你就接受你有这个能力好不好，你们就接受，不要想说人家为什么都说我很怪，是不是我是怪胎，就是我这种感觉嘛，就是你可能从小到大都会被人家说你是不是很怪啊，为什么他都那个气场都不太想要接近，那是哪一家小孩子，就是很多人有时候会跟你们这一组人讲这种话吧。可是你要知道你每一个人都是独特的，为什么一定要跟每一个人都一样，为什么一定要全世界都跟他们一样，你的个性是自己创造出来的，你有什么能力就去追，这个是宇宙给你的礼物，不要试着去反抗它，你要接受。好，然后最后女神卡跟你们说，哇哦，我整个鸡皮疙瘩，达努的 assurance， 他就跟你说你的这个能力是能带来给你未来的保障的，你可以让你这个能力让你接下来的路都顺着走，可是不要反抗它，试着去接受它，并且好好运用它，因为它是一份礼物，别人想要还没有嘞。好 Wow Wow Matis the wisdom， Oh my god， 你会看到这个女生她上面有头顶真的是一道光，你们真的是非常有能力的人，有特别的洞察力，你们在 Crown Chakra 就是最顶轮的这边是非常非常厉害的，所以你绝对是能够很有自信的去做你真正该做的事情，不管是帮助别人、直觉力或是什么样的。所以我感觉如果说你们真的是硬要把你们归类在某一个奇幻的一个角色里面的话，我觉得比较偏向是那一种预洞察型预见家里的那种魔女、魔法师之类的。可是我没有觉得你们会施法啦，你们这组应该是没有到说会施展的魔力，你们比较像是预知型的魔术师、魔法师，所以我觉得这在塔罗牌里面应该就蛮像那个什么女祭司，而是一个非常有想法直觉力的人，所以我觉得光是这一点你们就该非常非常庆幸，因为很多人没有，可是你们却有，那不要觉得自己很奇怪。 OK， 好，那以上就是给牌组一的星际种子们，感谢你们帮助这个社会，那我们就下次见咯，记得订阅频道、追踪 IG， 拜拜。那看牌组二，好，牌组二就是给你们讯息，我们来看一下你们是属于哪一种类型的。第一张牌，第五宫，哇、wow, 我觉得你们这一组牌跟刚刚那一组牌是非常不一样的，刚刚那一组牌是真的能够有预言的人，可是你们这一组牌是带给别人欢乐的，所以你们在宇宙上呢不用特别，你们在地球上不用特别有什么通灵能力，不用特别什么魔法巫术，都不用，你们就是带给人家开心的，你们就是一个开心的种子，可能你们总是能够带给别人正向欢愉的气氛，所以在一个团体当中有你就是开心，有你这个气氛就是能够愉悦。哇、wow, 我觉得你们这组人真的很像那个应该说外国他们啦、有把 Star Seed 就星际种子分成三类型，然后你们是第三种的 Rainbow Child， 就是彩虹小孩，你们总是能够带来大家一个开心的磁场，并且能够帮助大家把这个低迷的气氛给重振旗鼓起来，然后变得很开心，所以我觉得你们这组非常的伟大，因为让人家开心起来不容易啊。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一组可以排
哇、wow，The Lodge，OK，、okay. 我真的觉得你们应该是有经历过大风大浪的人。可能譬如说，你小时候有一些惨痛的经验，或者是你活到现在，总是有很多悲惨的事。可是你总是能够透过一些自己的想法，或者是自己的自信跟正向、乐观这种东西去面临这些挑战，去打击它，去把它度过。所以呢，我觉得你们是一个非常能够挑战很多人家没办法挑战的坎的人。所以你们为什么会这么有自信？为什么会这么乐观？是因为你总是乐观的把这些挑战视为一个类似也不算挑战，就是一个开心的经过而已。所以你们不会特别去抱怨说我现在这一个事情怎么这么惨。或之类的，或者是你在之前是这样没有错，会抱怨，可是现在的你要看开了，或者是你觉得没有关系，反正人生就是在玩的嘛，那我们就玩出一个心得吧，不管说接下来有什么挑战，我们都是爽爽过，这样就是一种非常正向乐观的感觉。好，而且我想你们身边周遭也有一些，这个乌云哈，会让我觉得身边周遭有一些乌烟瘴气的人，就是很多可能低迷的人会向你们靠近，因为没有办法，你们就是专门在拯救世界的，所以你们身边会有一些很多负面能量的人啊，或者是总是会跟你抱怨的人，所以你就是当人家垃圾桶，所以你们基本上很有很多朋友没有错，因为他们都需要吸取你的正向能量，所以 你们会非常非常的有点有时候会很累，所以可能啊，因为这边有一个 The Lodge，它是有一个水的部分，所以我会觉得啦。当今天如果是下雨天，或者是你在海边的时候，或者在你靠近水的地方，你会特别喜欢，或者是你总是很喜欢这种，水的东西、鱼啊、水的东西，那时候你的心情才会好之类的。或者说你去游乐场，或者是去那个什么啊，水上设施，你会感到非常开心，就很像小朋友一样，就好像充饱电的。所以如果说你真的感到累，那你如果想要充饱电的话，你就去那种游乐场啊，或者是有水的地方，你会开心很多，或者海边也可以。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你们有什么能力。True love come to me. 哦哦，哇哇哇！我觉得啦，你们这一组的人会改变，就是本来会有点忧郁，会悲伤，可是，在那改变的契机，是因为你遇到了某一个伴侣。好，你遇到了某一个伴侣之后，你本来的那些悲伤的情绪都转变了，也就是说，你突然变转变一个人。所以，选到这组牌的人，可能很多人是因为某一个对象，某一个你交往的对象，或者是某一个你喜欢的对象，把你改变了你的人生。你本来是一个处在比较悲伤、忧郁情绪的人，可是因为对方而改变了你自己，所以从此你就变成大家的丘比特啊！我刚刚有收到一个资讯是，你们可能会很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你身边周遭的人都已经有对象了，可是你没有，就是感觉你们好像是丘比特在帮人家做成对的感觉。所以他跟你说，你不用担心。你们这组的人很多是让带给人家快乐的人，除此之外，还有像是丘比特，你是丘比特星矢的人，为了帮人家牵线，为了当月老而来到这个世界。所以我想，你自己的姻缘哈，时机到了才会来，是真的时机到了，不是那种乱来的人。对，所以我想你们可以好好等这个奇迹的到来。好，那我们再看这一张。OK，Victory。I should celebrate and I should rise. I will let victory make me wise. Wow，我真的觉得你们真的是带给人家开心能量的人，因为这边有一张 celebrate，大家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总是在庆祝，所以每个人跟你在一起都很开心，很欢迎。所以我觉得你们这一组充满着人生很开心的能量。好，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 spirit guide、spirit animal 很像你们。Mouse spirit tend to the small thing。好，我觉得这个牌让我感觉到能量是，你们很容易因为一些小事就很开心。譬如说今天，哇，今天的饭有鸡排耶，哇，好开心哦！这种类型，就是你们是一个带着感激的心来到宇宙的，所以我想你们真的是很天真、很纯真的孩子，非常的淳朴，淳朴到我不忍玷污你们。譬如说讲你们是魔女还是什么东西的，我觉得你们这一组人真的很可爱，甚至我感应到有些人可能是精灵哦，就是你是属于精灵性质的，然后你在听这一副牌，对啊，因为精灵都，他精灵类型的人都还蛮开心的，他们总是每天都唱歌跳舞，所以我想你们这一组人对于唱歌跳舞应该也还蛮爱的。对，好，然后再来就是，喂，你们都好小只的东西哟，怎么可爱啊？ground dog hog spirit 好，土拨鼠 time to let go。
我想你们现在可能也是有一些自己的小烦恼吧，好，譬如说你有什么，例如说感情的小烦恼啊，怎么都还没有对象，然后我为什么一直送人家作对之类的，他跟你说不用担心，时候到了就会到了，所以不用太担心说你现在一直 hold 住这个问题，怎么什么时候要解决啊？我跟你讲，时机到了就自然而然会有解答。OK，那我们来看一下天使牌跟你们说什么。You may feel as though you are restricted by the wow。这个跟刚刚讲一模一样，他说你可能会觉得你被限制住了，可能你被现在的情况或被现在的状况给限制住了，你很难找到一个地方容身，不管是在爱情或者在人际关系中。But that's just an illusion. 但是那都只是你的幻觉、错觉而已。Make a promise to yourself to refuse to be stuck in a situation. 他说呢，你要自己保证自己，不要再把这些负面能量卡在你的关系当中，或者是让他没有办法在你人生当中前进，那个只会让你不开心啊。所以呢，不要一直去等别人来，好，不要，因为这边最后一句说 "Don't wait for someone to come"， 不要一直去等别人来，你应该要自己去找寻自己的自由跟幸福。所以我想你们这一组人啊，在你们当别人的丘比特或者是当别人开心果之前，你也要先让自己开心一点，不要一直被很多事情给束缚住了，这样你们才能够有真正达到真的是来帮助宇宙快乐的这个问题，这个任务在。 OK， 好，我们最后看女神牌跟你们说什么。 Oh yeah, good luck the healing。 我觉得啦，这一副整副牌都是让我感觉到一种，你们总是在帮助别人，总是让人家开心，可是你们没有让自己开心。OK， 你们一直在帮人家送作对，你们一直在帮人家完成很多事情，可是自己的事情都忘记了，或者是甚至觉得啊没关系，明天再做，就会让你们有一种怎么样都没有办法达到自己目标的一种感觉。所以你们现在要做的第一个任务就是好好认识自己，要什么，你想要什么，你想要在这个人，你今天来的到这一个世界，你的定位是什么？这样你才会在帮助别人、让人家开心的同时，自己也开心呐。OK， 好，那以上就是给选到牌组的讯息。OK， 小精灵们，我非常觉得你们很厉害。好，那我们就换牌组三喽。感谢你们接听我们到这的 IG， 拜拜。我们换牌组三。All right， 牌组三就是给你们讯息，我们来看一下你们是属于什么类型的。OK， 这边有一张。哇哦，水瓶座 ，OK， 我真的觉得很妙哎，今天这三四副牌都感觉有不同的能量。巨蟹 ，OK， 好，哇，我先开这两张，先讲一下水瓶座呢，就是众为所知的外星人嘛，所以你们这一组人可能很多都是风或水象的人，那我是觉得你们这一组的人哈。情感很细腻，好像很容易被很应该不是很容易被人家是说，你们是那一种很像外星人的人，会有很多独特的想法，是别人没有办法理解的。所以你们这组人很多都是特立独行的人，会有很多人讲你们边缘人，可是呢，其实你们是很有自己想法的人，不必要跟人家人云亦云的人。所以你没有必要去一直被人家说我怎么样，我怎么样，你就走你的路就好。你只要知道你自己 ，I know, I feel。你感觉到什么你就去走，不要在乎别人的想法。因为我觉得这边巨蟹座跟水瓶座摆在一起的能量都是很为自己着想的人，很会去自己感受自己想要感受的。所以我想你们在这个宇宙的任务，我还不清楚，可是我觉得你们一定有自己要去完成的使命，而且那个是你自己必须达到的东西。那除此之外，我会觉得你们可能这一组的人的也很喜欢像外星人的议题啦，或者星际大战那种东西，你们应该蛮爱的，或者是说那种我刚刚有看有感觉到是美人鱼，或者是那一种比较像两栖动物的人，好，有一组人也会很爱这个。那我会觉得说还有像天使吧，你们应该对这类也还蛮有兴趣，或恶魔跟天使这种东西。好，最后一张是 Jupiter Return， OK。我觉得你们一组人应该也蛮喜欢希腊神话的。好，那我总归而言，我觉得你们是在自己的路上还蛮幸运的类型。你们不需要透过别人帮忙，可是虽然说你们自己有时候会很没有自信，需要透过别人的赞扬来感到
自信满足，因为你们很缺乏安全感。可是我觉得你们这一组的人的安全感必须要知道是自己给自己的，你的自信心是来自于你的内心，而不是别人给你的。而且你们这一组人很有自己的想法，我甚至不觉得你们是刚转世投胎的人，我会觉得你们已经有轮回几世过了。因为刚第二组会是让我觉得比较新的能量，可能是一些新的灵魂，可是你们这一组感觉蛮老的，所以有时候会喜欢一些古董或者是老旧的事物。所以我会觉得你们对于那种宙斯啊、波塞顿这种天神还蛮有兴趣的，甚至是还蛮有缘分的。因为你们这组人很靠近那一种神话角色，很靠近。因为我觉得啦，神话那种东西不是真的，可能真的存在，可是 maybe 只是我们没有感受到，因为频率不一样嘛。更何况我们只是一个人类，还被锁在一个肉体世界里面，很可怜。所以我觉得你们这一组人真的是很多是从别的 星球上来的。那网络上有很多别的星球的话题跟议题，你也可以去看看哪一种你最感兴趣，那可能真的是你跟那里超有缘的。譬如说什么毛朽星宿啊，还是什么东西的，我有点忘记那叫什么名字，因为我没有特别去观察那个。可是我觉得你们这组人跟那种宇宙啊、星星啊、神话的连接都还蛮深的，所以我会觉得你很多都是从一个星系来的，不是那种转世一直在转世在地球的人。 OK， 所以我会觉得你们这组人还真的还蛮幸运的，在很多人生路上，就是没有人会一直想要阻拦你，今天你想要做的事情不会有人一直挡在你面前，因为你会有幸运在你面前，你有幸运会把这些东西搞垮，也有你自己的想法会试着想要去把这些东西去给阻拦给盖掉，然后不要再被这种东西给阻挡住。所以我觉得你们这组人很特别，真的很特别，很有自己的想法。好，我们来看这两张。哇哦，我整个鸡皮疙瘩起来，我的天哪 ，transient。你们看中间这个是地球嘛？然后旁边这几个，我真的觉得很像别的星系，真的觉得，我真的觉得你们轮回了很多次，因为这一张牌每次都出来都是代表轮回。虽然说它这个意思，这张牌 transient 不是指轮回意思，可是它是指短暂的一个概念。所以我觉得你们在地球上真的不是活很久，反而是在别的星系过来的。好，哇哦，哦哇哦，等一下，我非常的觉得。冷战，很恶心的冷战，因为这边有讲 connection， 我不知道这样你们讲你们会不会有一种冷战的感觉，可是你听我讲哦，你们感觉是在别的星系，然后呢在那个星系里面突然有一个任务派给你，然后要你来到地球完成一些使命，结果你也同意了，所以你就来了，所以你现在等于是在跟地球做一个签约，或者是在跟宇宙做一个签约。你来到地球是为了赋予一些使命，改变一些人类的。OK， 我怎么会讲这种话？我的天哪！我觉得我讲这种话会不会被人家说啊？你在那边乱讲话，误导人家哈，在那乱导别人的想法。好，没关系啊，反正就是倾听就好了嘛，又没差。好，总之，我觉得你们真的是。在某一个地方有签约过什么东西，达成某种协议，所以来到地球去帮助一些东西，帮助一些事情。可能因为你们的想法很不同吧，你们天生下来的这个资讯的想法就跟地球人不太一样了，原生地球灵魂不太一样，所以你们来到地球是为了要去改变某一些思维跟想法，你知道吗？因为很多人都还是用同一个思维、同一个想法、同一个价值观生活在地球上，那很多人都会以金钱爱情这种价值观为主为重，可是你们这一组人虽然说也会，可是你们有别的想法，你们会觉得说为什么人就一定要怎么样怎么样，因为你们有很多奇奇特特的想法，为的是什么？为了去改变你周遭身边的人，进而扩展到其他人。因为你会活在这个水瓶座时代不是没有理由的，好吗？你会投胎到刚好现在地球进入土星的水瓶座，你会刚好进到这一个领域这个世代不是没有原因的。现在大家地球很多人也都在讲说能量在变，很多能量正在改善，为的是什么？要改变人类的思想啊，不能这样旧有的生活再继续生活下去在地球上了，这样只会让地球更破坏、更可怕、更没有生存的意义跟价值。所以我觉得你们带来的是新的思维、新的思想，让地球有新的生活方式，那
你们这一组人非常非常的要跨过这个坎，去把你们的理念扩展给别人。虽然一开始很多人会觉得你们很奇怪，可是没有办法，既然你都跟人家签了约定，签了契约，你就只能去做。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幅。哇哦，有一整个鸡皮疙瘩了。 Oh my goodness， 因为这边有一张 Divine Guidance， 这个叫做什么，叫做你就是一个非常强大的指引家。你的能力，你的想法，你的指引是真正能够帮助到很多人的，而且能够带来新的思维。 Whisper from the being who shine。 所以我想这边就有一张 有一个字叫 Whisper， 他就说你们这一组人是特别的。为什么会特别？因为你的脑袋总是有一些想法在 murmur， 或者是你总是走在路上，明明就没有人跟你讲话，却有一个声音在跟你讲话。那个声音是从你脑袋的想法里面出现的，告诉着你现在应该怎么样，你是不是忘记你的任务了。可是因为你现在已经被困在我们肉体世界了，你就是在地球了，地球人了，所以你会没有办法能够把这些灵魂要告诉你的东西确切的去收到这些资讯并表达出来，然后让大家知道完成你的任务。所以我觉得如果说你还没有完成任务，你一直都没有办法去接收这些 murmur 在你脑袋中的资讯的话，你可能来世还是会在地球，你没有办法回到你的星球，因为你还没有完成任务。好 ，OK， 好 ，Let their message be clear and kind。他就说，你必须得让你脑中接受到的资讯清晰清楚。什么意思？你可以透过打坐啊，打坐也是一个很清楚能够知道这些资讯的一个方式。虽然很多人都还没有接触冥想跟打坐，可是我觉得你们这一组人真的很适合去接触，因为你有很多 new idea， 你有非常多强烈的这个迷音 whisper murmur 在你的脑中一直不断的出现，就是在告诉着你的任务呢，你不是来到地球是要干嘛干嘛的吗？为什么你都一直忘记了？哇，你们这组人一直被很多人赶，不是很多人，是很多能量在赶着你们。可是你们就一点就是啊，不急哈，有点像乌龟在慢慢走。可是已经时候到了，你们必须要去能够拯救这个世界可怕的想法。OK， 哇、wow ，好，我来看一下你们是 ，Oh yeah， Oh yeah， 好，我记得我刚刚有抽到这两组是两个都是类似蝴蝶的类型。哦天哪，我的天，我看到天使数字了，我的天，这边有11跟22耶，哇哦，我来看一下旁边这几组数字是什么。好，这几个数字好没有关联，这边刚好两个都11跟22耶，哇哦 ，Transformation is beautiful, true transcendent illusion。好，我真的觉得你们真的是别的星系来的，你不觉得蝴蝶啊，跟这种蜻蜓，有时候出现在一个星际影片、星际电影里面，都是那种好像很奇幻角色，然后甚至有什么蝴蝶精灵啊，甚至有什么那种很可怕的那种星际的动物，都会用蝴蝶或用飞行的造型去呈现出来。你没有想过为什么？为什么会有这种造型？是不是真的是有人能够看到，或者是真的是，还是那只是想象，还是人的集体意识的想象？因为人类的集体意识想象能够反映在很多科幻小说、电影里面。那你不觉得那种集体意识的想象是真的在宇宙真的有存在，所以才会有那种想象吗？不然怎么会凭空有那种想法出现？就像你们内心的想法，你们脑海里面的那个声音，不是凭空出来的，是真的是有一个指引在告诉着你的。OK， 所以我觉得你们真的真的能够开始去探索到这些，开始去飞了，你知道吗？开始去认知到这些东西。哇、wow, 我觉得你们这组好猛哦，我的天哪、啊、这一组第三组我觉得应该很多很厉害的人在这里面。好，譬如说你是通灵家，或者是你是什么算命师巴拉巴拉，可能都会选到第三组吧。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组。Full of action, your hard work and sincere effort lead you to a sense of safety. 他说你的努力跟你的真心会，你的努力的真心会带领你去一个安全、舒服的地方。You deserve to take a break and enjoy the manifest dive you create. 你值得有一趟休息的旅程。而且我觉得，应该说你是一个能量体，然后是一个很开心的能量体。没有办法，你来到宇宙就是有一些讯息，有一些任务要做，所以他跟你说你一直以来都在为你的人生努力，是时候去开始认识到这些东西了，不要再被这种
没有用的宇宙价值观啊，不是不是，没有用的地球价值观被束缚住你自己了。你是从别的星系来的，你不是真的只是你不是一直想要待在这里，你知道吗？你还是得回去你原本的地方，所以你不要被地球的这些什么价值观啊，然后什么什么别人的想法给困住了。不用，你就是照着你自己的想法走就好。真的，相信我，你们的想法能够带来给很多人启发。好，我们来看最后一张女神牌。有 wow man generosity 有没有哇？我真的觉得你们真的到时候如果真的开启了很多功能，譬如说你也认识到你的声音了，你也认识到你自己是哪个星系来的了，你会感到非常的开心，很愉悦，很欢愉，很棒，很舒服的感觉，因为你有那种回到家的感觉。你现在在地球，应该说你们来到地球，你就会觉得很累，你会觉得很不舒服，或者是甚至是感觉有一种没办法 fit in， 没有办法去融入地球社会的一个感觉，那是因为你本来就不属于这里了，好吗？好 ，OK， 所以你要回去你那边，你势必得在这里完成一些使命，才能走。OK， 好，那我就跟你讲吧，今天讲的东西比较呜呜呜，然后比较的类型，希望有些人给有缘人听的。OK， 好，那就换牌组四喽。OK， 谢谢你们，那记得点我是要追踪 IG， 拜拜。Alright， 牌组四就是给你们讯息。那我们看一下你们这一组人是什么类型的哈？哇、wow， 土元素 stability， 土星好，太土了吧你们？我觉得你们跟地球的缘分很深，跟刚刚那一组也是完全不一样，跟前面三组也完全不一样。你们这组人真的是很像那一种天生就是，应该说你们也在地球上轮回好几次了，你们应该也不是从别的星系来的，或者是说你对于那种什么新 star seed 啦，或者是精灵啊，或者是那种什么魔女类的类型啊，顶多就一点点感兴趣而已，你没有到说很多人都对他感兴趣这种。超级感兴趣的想法没有，你们，我觉得你们真的对于那种小矮人童话故事那种类型还比较感兴趣。我会觉得你们真的是诞生在宇宙，就是没有办法，你们本身就是地球的灵魂，你们本身就是地球的灵魂所产出来的，而不是从别的星系来的。所以我想你们这一组的人会有很多很多你觉得很挑战的事情在你们人生当中发生，因为土星代表是压抑的能量，所以你们总是会被地球困住、束缚住的感觉，所以你一直会被很多价值观拉着走。譬如说，今天人家谈感情就是要谈感情，今天大家都在结婚了，你就是应该结婚啊。就是你很传统，你会被很多传统的想法给束缚住，没有办法有一个新的思维。所以我觉得你们应该要跟第三组人当朋友。你可以自己去看听一下第三组，他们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新奇，所以你可以叫你朋友听这一个影片，然后你就说，哎，你喜欢哪一组？你喜欢第三组？哦，天哪，我以后都跟你当朋友之类的。因为我觉得你们这组人很容易会被很多事情给。心情不准，然后其实那种事情真的是价值观会影响一个人的想法而已，你们不用太过于 care 说这个东西没有得到会怎么样，因为你们太过在乎结果了。可是实际上你们只是因为没有办法，你们就是地球的灵魂，所以你们很容易会被一些地球的价值观给影响。 Alright， 所以你们很适合跟那种外面行星来的这个灵魂去跟他们交流一下，好，可以改变你们的想法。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哎，这里influence good 影响，好，我们刚刚从头到尾讲了好几句影响了，对不对？好，还有 wisdom， OK， 哇、wow， 一上一下的， OK， 所以我真的觉得你们是那一个非常非常具有被别人影响的功能的一个人，所以你很容易会看到一些事情就被影响了，或者是你觉得人家跟随着什么潮流就是应该往什么方向走，而不应该要有不同的想法跟见解。所以你们在一个班上可能都是那种很难出声，因为你并不是特别想要去反抗的人，所以从小到大的可能你明明想要反抗，你很想要去做别的事情，你很想要叛逆，可是总是没有办法叛逆，因为你的现实生活中不准你叛逆，你的感觉叫你要压抑，要控制住，不要因为自己想要有不同的想法而走。可是有些人会走自己的路，可是你们没办法，你们就是只能顺应别人的想法走，因为你一直被束住了，你就一直被困住这样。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动物卡是什么，好不好？哦、oh, ，Brown Bear Spirit， 哇、wow, ，这一张也是一个很接地气的一个动物，就是 Take Time Up， 他就跟你说，为什么你要那么在意很多那种普遍价值观上世人觉得的想法？你为什么要一直在意那些？是时候去
有一趟自己的想法、自己的旅程，去自己探索一下、自己了解一下自己，不要太容易被很多其他人的想法给影响自己了。OK，所以我觉得你们应该要像这只熊一样大胆的跨出去，而不是一直缩在自己的窝、自己的圈里面睡觉。OK，所以我觉得我们再继续看好了。Trust, I'm safe, I'm secure, in love, I trust, my faith endures. Oh yeah，所以我真的觉得你们这种人。有时候真的很不相信自己吧，好，就是觉得说，我来到地球上的目的是什么？你们可能甚至，好，我直接讲，你们有些人可能会有想过自杀，因为你不知道自己的定位，你不知道你来到这个世界的这想法到底想要干嘛，你不知道你自己的痛苦是来自于哪里，因为你并不是从别的星星来的，你也不是什么魔女巫师三小的，你就是真的是有算你有点麻瓜吧，或者是大家普遍讲的麻瓜，或者是你没有什么感应，或者是觉得自己很容易没有自信之类的。所以我想你们这组的人非常需要告诉自己说，你要相信自己，你是地球的人，你就是在这里原生的主人，不要一直被其他人给影响你自己的想法，做你自己。OK，trust yourself。OK，所以我觉得这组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点自卑倾向的牌。好，Three of Abundance，他在说，Your passion will lead you to divine life purpose。你的热情会带领你去到命中注定该做的事情。Do what you love and have confidence in your talent。我想你们这组人是非常有一些天赋才能的，比如说有些人会煮菜，有些人会很会。弹钢琴之类的，你们有一个才能，有一个天赋，那就是你应该要去做的事情。只要去做你爱做的事情，那个事情会带领你走到你人生的目的，你就不会觉得空虚，你就不会觉得很没有用了，好吗？你必须得跟着你的想法、你的喜爱、你的感觉走。好，Learn everything there is to know about your interests by taking class, getting a mentor, or teaming up with like-minded people。他就说，你必须得去学习，知道你的兴趣是什么。你可以透过参加课程，或者是认识一些人，让自己清楚一点。因为可能你现在还是很疑惑跟茫然吧，所以他在这边才跟你说，你要去多认识一些人，或者多参加一些课程，多认识自己的兴趣是什么。那个兴趣可以领导你走出你现在的困境。好，再来。Open your heart，有没有叫你打开心房？好，他就说不要一直被你的心思给影响，是时候去让你的选择自己选出来，是时候去让你自己去接触更多东西了，不要被困住了。好，Nine of Action，You are work hard to create the thing you cherish in your life, such as beloved relationship。哇，这边有一张 Mother Earth。是，我真的觉得你们真的是非常的很像盖亚亲自生出来的灵魂。好，盖亚就是大地之母嘛，所以你们是大地之母的孩子，那就意味着你们真的是得是那一种亲自去创造这个世界的人，所以你会一直被很多东西影响是正常的，因为你出生的目的的任务就是为了去创造地球啊。那你总不能一昧的只做同一件事情来创造地球吧？因为这样只会有一个东西出来而已，就是单一的创造。就好像你在建房子，要有很多不一样的素材去建构、去建构。所以你们这一组的人，真的就是很像是在建房子，你们要需要有很多不同的素材去建构。去建构这个世界，去建构这一栋房，所以你一来，你的人生会很容易被很多人影响，就是因为有很多不同的元素要加注在你身上，所以你从小到大可能会有很多人告诉你很多想法，或是你朋友很多来自不同一类型的人，为了就是要建构你们这一组人的东西，为了就是要建构你多元的想法跟层次，去创造出这个地球。OK，这样你懂我的意思吗？如果你不懂，你再往前。大概是20秒，再重新听一次。我相信你听个3次，你就懂了，你知道吗？我差点脏话飙出来。你相信你听个几次，你就懂我的意思了。就一栋楼，要有很多不同的层次去建造、去建构。所以你们这组人，也就是人生当中会遇到很多不一样层次的东西，要你去克服、去困境、去过，这样你才有办法创造出一个不错的房子。OK，我已经讲了非常人性化的比喻了，真的觉得我怎么那么厉害？等一下，太过自恋。好，我们这个地方跳过。好，我们接下来，Here are the alliance. Oh yeah，希拉，好，有没有直接就宙斯的老婆出来了？
所以我想你们真的是这一组人是一个非常非常强大的地球能量，好，地球能量真的是，你们专门就是要跟人家去一起合作创造东西的人，所以你这一世当中会很累，因为你要一直接受别人的东西，你会有很多复杂的资讯要去接。OK，可是你又不是通灵者，你也不是什么魔女师，你就只能接受大家的资讯，然后专门是在汇集整合的那个人就对了。OK，好，来再来，Oh yeah，所以我觉得这两张牌真的是非常承上启下，因为一张牌就是跟你说啊，你要去找不同的方向啊，你要去接受不一样的东西，然后后面这一张就叫你 focus，一旦你把所有东西集结整会了，你就可以开始射箭，你就可以开始去创造你的目标了。所以我觉得你们这组人的Destiny 的命运，You are meant to be，就是这样，就是你来到这个世界，就是为了去收集啊，收收收啊，你的情绪我也收，你的想法我也收，最后终于往一个方向走。所以到了，我想你们这种人真的是到了四五十年中，人生的中晚年的时候，才会开始有一个想法，有一个概念，觉得活在世界上真的非常有意义，因为你们已经完成收集这个动作啊。有些人可能比较早啊，我就不一定啊，反正是大概的一个年纪而已。OK，所以这一组人会，我想你们应该到现在为止活得还蛮疑惑跟乱的啦。所以我想你们今天听的这个东西应该是比较清楚了，你就不会感到那么悲伤，为什么你自己就是有好多东西在你身上这样。对，好，那以上就是给牌组四的讯息，大家希望我帮助到你们，那我们下次见喽，记得订阅我们的追踪 IG，拜拜。